是报仇吗？难道是偶然吗？要在这间医院每天一起共事，我也不想，我也觉得毛骨悚然，好吗？到底是从哪里过来的笨蛋？连动脉静脉在哪里、抽血都分不清楚吗？个性鲁莽、粗心大意又很无知，他简直就是炸弹啊 ！Dangerous！ 因为你一个人，我们这一组有可能全部不及格。像你这种人，根本没有当医生的资格，你不要做了，马上离开这里。老师。周一至周五晚间10点，东森戏剧台《急诊男女》。